嘿嘿，这次会是什么热闹的活动呢？哎呦呦，这不是旅行者和派蒙吗？真是比路上摔跤捡到摩拉还巧了，刚刚才聊到你们。好久不见，看你的样子一定在旅途中又收获了不少精彩的故事吧。嗯，果然和我想的一样。你们刚刚在聊什么呀？是什么好玩好吃的吗？哼哼，我们说到有这么一位旅行者和他的伙伴，二人游历诸国，交三朋四友，行五湖六海，七上八下，九死十生。怎么越来越惨了？最近在石门之下有美酒佳肴，大家喝下八杯七盏，写个六局五首。游历四方的你，从这三言两语中一定猜到是什么活动了吧？那感觉也不错呢，是诗歌大会哟，蒙德和黎月合办的诗歌大会。还记得海灯节时我和这位胡堂主的约定吗？哦，是有机会一起写诗的那个吗？正是正是。那晚饭桌之上，本堂主就觉得这位小哥气宇不凡，品味高雅，乃是难得一遇的知音。这不，终于让我逮到机会，本堂主不惜亲自出马，又是拜托玉京台，又是联系西风骑士团，好一番东奔西走。本着分享诗歌、友好交流的原则，伴他这么一出，两国诗歌握手言欢会。好奇怪的名字。黎月诗词闻名远近，蒙德则被称为诗与酒的城邦，这么好的交流机会，当然是要办得越热闹越好了。我和胡桃小姐共同担任此次诗歌大会的主持人，我学黎月格律还没多久，刚刚也算献丑了。哪里哪里，温迪刚才接的那段很了不起嘛。过奖过奖。听起来挺有趣的，我们也去参加吧。嘿嘿，我知道你很厉害的，上次黎月的那个对联好像是风起地风不起，你一下子就对上来了呢。嚯嚯，你很有这方面的天赋吗？看来我们到时候得加点难度才行。哦，我懂了，你们是在这儿讨论诗歌大会的活动吧？哎呦呦，派蒙的脑袋真是越来越灵光了，居然这么轻而易举的就猜错了。啊，等等，怎么是猜错了呀？我们是想请一位特别的嘉宾。刚才就说了我不去。萧，原来你在呀。我不曾作诗，更谈何点评。况且我身负业障，最忌人多嘈杂之处，几位并非不知。哎呀，凡事总有第一次，谁不是从地上一根草、树上两只鸟开始的呢？上弦就算不到现场，在附近山头看看热闹捧捧场也行嘛。难得离客栈这么近，下来溜达溜达不是正好？我看客栈下面还有好多好玩的呢。有这位大名鼎鼎的旅行者在，也没什么不放心的吧。我会考虑。时间差不多了，你们要去会场逛逛吗？这次好像来了不少朋友呢。对对对，我和温迪还想讨论个开场诗，待会儿就到，说不定还能再给上仙软磨硬泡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先走一步了。